昨晚说的话可要算话。小心！放下！小心！我记得，你别跟着我啊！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你送。以前是两个人走，后来一个人走着也不习惯了。以后。以后不会让你一个人了。我累了，我坐会儿。没想到你现在这么厉害，都能逗流氓了。有一年我生日的时候，回家的路上遇到了一个变态，我害怕死了，你可得打他。把我最喜欢的花瓣都打坏了，所以，我只好去学了几招。我得打死那个面瘫，我打死你！周林林，什么都能搞定。安静离开是彼此最好的选择。也许没我的以后，你会更快乐。满眼温柔全都是你。没想到死活这么多。朱莉，你别碰我。你没事吧？吐出来就好了。你昨天晚上跳的可老嗨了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昨天晚上一直在宿舍啊，哪儿都没去。
哎，少在这假正经，我有证据。这不是我。绝对不是我。哎，你别说他，你跳的也老嗨了，一直吐花花吐。哎，你知道你昨晚干嘛吗？你跟方予可一起走，晚回来一个小时呢。一个小时？嗯，一个小时可以发生很多很多的事情。两个人夜色真的在摇曳的路灯下旋转跳跃，我们闭着眼。醒了吗，林林？宿醉头疼的话可以喝点蜂蜜水，昨晚说的话可要算话。头还疼吗？昨天的事不许提了，手机给我。昨晚还向我求婚，今天态度就这么冷淡了？求婚两个字也不许提了，手机给我，把视频删干净了，当我昨天的事没发生过，快点。删完了。嗯。你们程序员肯定都有备份。请便。这是什么？哎，这个不能看。我的女神。哦，谁男生没有这个文件夹？我都走，我不看。我说你操作吧。网盘没有备份吗？